So if you are at nominated, we will find enough time to knock on doors around your campaign and to elect you. That's a very good question. And this is exactly why I think I need to step up and bidding on a nomination. I have the experience, I understand our policy, the Liberal platform. I'd be the best person to hit on the street right away and tell the residents what we are planning to do for Canada. I think, you know, we all know that, you know, in a nomination process, we don't know how long it will take. So I am running for nomination, but officially I'm not the Liberal candidate yet. But I think given the time, we need someone who has a history that they can talk about, understand the process, has the ability to speak to residents, whether it's Chinese, whether it's, you know, Mandarin, Cantonese, or English, and have a meaningful conversation with the residents so they're clear on what they're getting into, who they should elect, and also they're clear, the candidate is clear about their key issues. So once elected, the candidate can address these issues right away. So that's a very good question, and I'm ready for this nomination and this election campaign. Can you repeat that in Mandarin as well? 好啊。我前面忘了说了，我的团队今天后面做了一个做了一个这个牌子，它那个二维码啊是登记啊那个资格来下一次我们做提名大会来登记的一个方法，你只要扫一扫那个二维码，大家待会儿的媒体朋友可以拍一下啊。这一次呢，前面的问题就是说只剩下三个月了，啊就会大选了，时间够不够？这个问题呢是很好的一个问题啊，就是因为时间比较紧，这个形势非常严峻啊。我们在过去几天里面才知道啊，现在这个社区这个社区呢，到现在这是还没有一个自由党的一个联邦自由党的一个候选人啊，所以呢，为了这个社区和联邦自由党，我觉得呢，我是最好的候选人呢来参加这次提名大会。我因为如果能有幸拿到这个提名呢，我将很快的去进入这个角色，去敲门，去说，告诉大家我们自由党的党纲啊，我们的 platform 啊，包括利用我之前的这些经验啊，去然后语言方面的一些优势，去真正了解到我们这个区的居民他们的诉求，而代表他们去在我们的党团里面提出来。或者呢，去我们联邦政府里面提出来而且呢，我之前的在各级政府工作的经验呢，我也非常熟悉政府的一些 program 啊，和他们一些资金来源怎么去申请这些资金。我觉得呢，我可以为这个社区做这个选区，当纳利诺这个选区做很多实事。所以呢，为什么呢？我就觉得这一次时间紧迫，我必须要站出来代表这自由党啊，参加这次的大选。您觉得您最大的对手是谁？因为我们看到今天早上江邦固也宣布他也要参选我们还有报道说黄兴来也有可能会出现。您觉得您最大的对手是谁？怎么样来面对这种局面？在一个 open nomination 的一个过程当中啊，有候选人，有不同的候选人啊，代表不同的他们有不同的才能啊，不同的经验来参加这个候选大会，其实是一件好事情，对自由党来说是一件好事情。自由党可以吸引到那么多有才干的人站出来代表他在这个选区选，这是一个可喜的现象。所以呢，我之前2013年的时候也是通过 open nomination 当选候选人在 Tunis Podana， 然后再参加省选，所以在对这个过程呢，我是非常了解我也非常支持。所以呢，我只能做好我自己和我团队能做的最好啊，希望呢得到这个区的自由党的自由党的党员的支持然后呢把他们的票投给我然后在那个提名大会里面，然后呢可以成为这个区的自由党的候选人。
since there are more than one Chinese candidate running for nomination, do you think there will be a split situation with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and then affect the coming federal election? 我有时候考虑问题，我会从不同的角度去考虑啊。我一三年参选提名的时候，我的两位对手，我是唯一一个华人的候选人啊。比起一三年，现在我们华人参政议政的热情是高涨了很多啊，几倍这样子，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那如果说现在有多过一个能说中文的去敲门，去告诉他我们自由党的党纲为什么他是最好的候选人，我相信对之后的选举是有帮助的。那您提的问题呢，你可能会从一个是不是团结，是不是，但是我们是一个民主的一个社会，我们的政治系统是一个民主的一个系统，那每个人自有他自己的想法，他们有自己心里有自己的考量，谁是最好的候选人，他通过这个候选人的经验，他的才干啊，和他各方面的那个自己觉得重要的一些诉求，他们去选择这候选人。那提名大会又不同，提名大会呢是自由党人来选他们那个代表，所以呢他们必须考虑到一些政治的因素，谁能在最短时间里面进入这个角色，代表自由党在这个选举出选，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有信心，这也是一件好事情。我有信心呢，我在这一次的提名大会里面呢，会胜出，可以呢尽快的，代表自由党啊去敲门，去听我们选民的诉求，然后希望能争取到他们的支持，而把这个选区呢，继续作为我们自由党的选区重镇。好。Are there any other questions from the media? 前面没有做发布会的时候有很多问题。什么时间呢？啊，有什么时间？好。什么时候会决定最后这个最终的确定这个 nomination 的这个HPK 啊？我不知道。那个，因为这个事情发生非常突然，我相信呢，党内呢在会尽快的安排。提名大会的产生啊，所以这个我们静观其变，但是我会做的，我和我的团队会努力的去敲门，然后吸收更多的党员进来这个区的总部啊，这是我们可以做的工作。好，谢谢。Thank you.